两刀，草莓四等分，千层派上挤满带香草籽的卡士达酱。叠好瓜瓶奶油后，挤上抹茶奶酱，金箔一点就是季节限定抹茶草莓千层派。爱文芒果就是又香又甜，但是同时它也很多汁，那当然在制作甜点上面就会有一些些的困难。就朋友一起创业，几个人凑了300万，没有知名度，只能自己来。现在有焙茶香缇草莓千层，焙茶香缇草莓千层。搞笑演出做宣传有人气，但关键还是要回到产品竞争力。小心翼翼把塔皮挤进模具，挤上两种热带风味水果酱后，还得进冰箱冷静一下，挤出上八下十的雪白花瓣，才能满地开花。是材料行买到的，可能大概100毫升，就是大概70-80块，好一点的就是含籽的香草酱，那一瓶也是要大概1公升的话，也是要2-3千块。靠下重本来抓住客人口味，开店不到一年就有死忠顾客。里面的用料我觉得还蛮道地的，心情不好的时候可能一个礼拜会来个2-3次。跳脱传统框架，两个女生要继续玩出台湾的法式甜味。东森财经新闻，江明星魏林燕台北报道。